关于人体代数，还是从乾卦开始，乾为一，由于它为天，天是最高大上的，因此人体的重要部分，头部、中枢神经系统以及后面的中轴、督脉、脊柱脊椎都属于乾卦。先去记这个主要的，然后再扩大看其他的。再说兑卦，兑为泽，泽就是实地，它是一个地区的肺叶，相当于城市的肺叶，同时它也是人的肺，这就包括整个从鼻腔、咽喉到气管、支气管到肺泡，整个的呼吸系统都属于它管。由于肺主皮毛，所以皮肤的一切疾病也都归它管，也要用2这个数，所以2这个数应用也很广。又由于它的大象里边是对上缺，所以它对应很多孔窍，比方眼睛的缺口、鼻子、耳朵、口腔、肛门，这些也归它管。我觉得这样说应该是很好记了吧，不必去硬背吧。主体部分我们就这样就应该是掌握了。你们多听2遍行不行啊？多听2遍。我以为我是交代清楚了，这个应该是很清楚了。你再加一点想象，那就更好。再说离卦，离中虚那个形象，它的大象也提示与心脏相像，心脏中间是空虚的，它的颜色是红的，离卦是红色的，因为火吧，它有火，它是红色的。心血管系统包括脑的血管，为什么把脑血管也加在里边了？因为后天八卦里边离在上边，对吗？生殖系统在下边为水，离在上边为坎卦，就也代表头部。不要怕它有些交错你掌握的稍微复杂一点，你比其他的人的水平就要高1分，就这个道理但是最先我们就是把大的系统把它理顺，一下就记住了，就记住好多东西了。再进一步举一反三，体内的带红色的那样一些东西都归离卦管。小肠它是红红的，少是粉红色的，还有其他一些都归离卦管。震卦震卦它对应的是肝，数为4，是肝。中医的肝是个大的系统，它不是就仅仅指西医的肝，它还包括神经系统的功能。李老师这个地方又结合了西医的东西了，就直截了当说，震4还包括神经系统。想想雷电交加的时候，快不快？1秒钟从天上就到地下了，对不对？至少是从云端到地面了，多远了？人的神经系统在人体内
神经系统在体内，它就是一个最快捷的一个生物电传导的这个通道，信号传递最快的一个通道。所以神经它具有雷电的这个特点，它就用4这个数。再回顾一下巽卦，数为5，自然真相是风，巽为风。风的特点是乳，实际上触乳都归风管。在人体里边，是不是所有的管道它都有出乳的功能呢？消化系统从上边食道，对不对？到胃，胃当然不属于艮卦，它要经过胃，然后十二指肠、小肠、大肠这一系列。这里边就有交叉管制的问题了。我们这里边中医师很多，大家都清楚。心与小肠相表里，所以小肠它有水星，离卦可以用。通常说的小肠经热，它不是就是肠道的问题，是小便黄、小便红，这个的很多时候，而且有受热感，特别是有受热感，实际上药入感染这种情况，这个小肠经热，那经常就可以用003，热象重就003，不是很重就030。大肠有时候你需要的时候可以用5，小肠也可以用5这个数，它是管道。那么大肠它这个地方它可以归，它肺跟大肠相表里，它可以归2管，2这个输管，它也可以用5这个数来，因为它是管道。比方这2天有人跟我说，我早上口苦，这个显然是什么呢？胆汁反流。因为在人体只有一个地方才有苦的这种液体，那就是胆囊分泌的胆汁。当然它的源头是在肝脏里边，肝内的胆小管。因此胆囊有病变的时候，我们经常是要用5这个数，或者500。发热炎症比较明显的时候，0500，或者是005，就根据这个它的热象的情况来决定。与胆相连的就是胆管、胆总管，这些都属于5。另外就是淋巴系统、淋巴管、淋巴结，这个也属于5，也归于5。淋巴管它也是管道，这更细长的，所以它直接就是归5管，而不是归其他的淋巴管，直接归5。因此